同学们好，这是我们 JSF 事件处理的最后一节课，非实事件。之前的课程，我为大家讲解了我们 JSF 的工作原理，以及 JSF 处理事件的一个流程。而今天非实事件，贯穿于我们整个 JSF 的事件流程。什么是非实事件？首先，我们 JSF 的事件流程有六个，第一个是重建视图、套用请求值、执行验证以及更新模型、唤醒我们的后台应用程序、重新绘制我们的响应页面，而我们的非实事件贯穿于这六个过程，每一个事件上都前后有非实事件执行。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主题，第一个是 face event， 这是我们的 Java 类，在我们的 JSF 包中存在这个类，我们的每一个阶段前后都会引发 face event， 而我们要去捕获我们的 face event， 这必须通过另一个 Java 接口，这是我们 JSF 提供的一个 face listener。 然后同时我们要向 live sale 去注册我们的 listener， 才能够去捕获我们的 face event。 face listener 有三个方法我们必须去实现，第一个是 get face ID，第二个是 before face 以及 after face。 而我们的 get face ID 有七个值，大家都知道我们的 JSF 事件流程有六个步骤，那这里怎么会出现我们的七个值？大家可以着重关注一下我们最后一个 only face， 也就是说我们的任何一个阶段我们都能够去捕获它，而前六个是我们在单独的每个事件上去捕获它。我们去捕获这个 face event 有什么用？也就是说在每一个 face event 事件上，我们有 before face after face 两个方法，可以在这一阶段的之前或者之后进行一些业务上的处理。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代码，来学习我们的 face 事件。打开我们的 Eclipse， 首先看一下我们新建的一个 package face listener， 然后我们里面的一个 Java 类 show face listener。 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 Java 类实现了一个接口，这是 JSF 提供的一个接口 face listener。然后有三个方法我们必须实现 after face before face 以及我们的 get face ID。 写好这个 face listener 以后，我们必须去注册我们这个 face listener， 再来注册通过我们的配置文件 face configure， 打开我们的 face configure 插满文件，向 live sale 来注册。这里有一个节点，输入我们的 package 以及 Java 类，那么在 JSF 启动的时候会加载我们的 face configure 文件，然后来读取这个节点，执行我们的 face listener。 再来看一下我们 Java 的方法里面具体做了些什么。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方法 after face，也就是说我们这一阶段执行完了以后干什么，从捕获的 face event 里面打印我们的 face name， 然后 before 是在我们的执行之前打印我们的 face name。 大家看一下我们这里面有一个 face event get face ID，这个 face ID 是从哪来的？是通过我们第三个方法。第三个方法我们说了，这里返回有七个值，这前面的六个值对应的是我们的每一个阶段，而最后一个值是任何一个阶段我们的执行。
这里我们返回的是任何阶段都执行。那启动我们的应用服务器，通过实例来学习我们的 face 事件。清空我们的 console， 然后最大化，通过浏览器去访问我们的应用。localhost 斜杠 student 下划线 ms 斜杠 login 点 jsf 输入我们正确的密码。在这个阶段我们看打印了什么，我们这个 login 页面这里打印了四个，我们的 face 重建视图之前，重建视图之后，以及我们重新绘制了响应，发生了两次。我们清空我们的 console， 也就是说它经过了我们的两个流程，登录，然后我们再看打印了什么。这里打印比较多了，经过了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也就是说我们的整个请求对应我们的 JSF 重建视图套用请求值转换验证执行验证更新模型唤醒应用程序绘制响应页面都执行了。第一就对应的是我们的重建视图，重建视图之前，重建视图之后，然后第二个是套用请求值，对应的是我们这里，以及第三个阶段的执行验证，第四个阶段的更新模型，第五个阶段的访问应用，第六个阶段的重新绘制响应页面。那我们现在捕获的是任何的一个 face，我们这里改一下这个参数，看它有打印什么。比如说我们这里只是捕获它的绘制页面这个事件，我们这里该 return 这个值，然后重新启用一下我们的服务器。重新访问一下我们的应用，首先清空一下我们的 console， 然后我们重新访问一下我们的应用 login jsf， 这里只会打印最后一个阶段绘制响应的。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console 打印了什么，我们的响应阶段，然后输入密码，它也会打印我们的绘制响应阶段。所以这七个参数很重要，大家应该掌握这七个参数，同时了解我们的 face 事件怎么捕获它，怎么注册，然后我们的 before face after face。然后课后作业，首先阅读我们的示例代码，然后再通过例子去实现我们的 face 事件。这节课我讲到这里，我们的 JSF 框架在这里已经所有的知识点讲解完毕了，然后下节课我为大家总结一下我们之前所讲的所有知识点。好，谢谢大家。